为什么聪明的老板、好的企业都会做公司奖励旅游？这里我今天跟大家分享5个主要的理由。首先，不管我们发多少工资、发多少花红、发多少奖励给员工，从来他们都不会高兴的，不会满意的，因为他们觉得他们赚这样多钱给公司，公司发的那一点点钱永远是不足的，它是不平衡的，那个思维里面是不平衡的，所以公司必须做多一点事情去满足他们的那个需求跟期待，其中一个可以让他们有期待，让他们开心，让他们满意的，就是公司奖励旅游。从你讲的那一刻开始，从你宣布的那一刻，计划中的那几个月，到真正出团去玩的那几个月，你知道吗？他们的心情是愉悦的，他们的期待值是高的，所以士气那几个月的士气也是好的。所以当然我们就做到好一点啊，不要做的那个便宜烂烂的团给他们出去，回来投诉，哎呦，去一个旅游公司旅游啊，还比在公司打工做工还要辛苦来得凄惨啊，那个你就不要啊，不要省这个钱，因为当老板懂得花这个钱的时候，他是翻倍、10倍、100倍的会拿回来的。后面我们会告诉你为什么，好吧？所以公司奖励旅游其实就是一个很好的工具跟平台，让你的员工增加公司的满意度的，让你的员工更开心。除了纯粹的发薪水、发花红、发奖励以外，这个是其一。